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个40岁的北京程序员，现在转行做摄影师。那2024年呢，现在是3月9号啊，38妇女节昨天刚过，终于开单了啊！我终于要去北京去接活去了，看看我都带了什么。这是我的三脚架。为什么要带这个呢？刷牙杯子。这是我的被子。然后这是摄影器材，然后那个是笔记本电脑。因为大家知道，燕郊这边离北京虽说很近吧，但是进京的这个感觉还是非常的拥堵，或者是就是成本比较高啊，包括时间呀、路费啊等等的。如果我明天有拍摄的情况下，我就基本上就不用回家了，我就继续在车里睡一晚上，第二天就继续开始拍摄，所以我带的东西就比较全一点，省得就来回的折腾，来回的这个通勤的这种压力，所以我现在准备出发了，加点玻璃水，哦，现在正是中国的3月份两会举行的期间，这个拥堵情况就比较加剧，因为前面有个检查站在检查。从燕郊到北京差不多三四十公里吧。但是如果不堵的情况下，是开车40分钟是能到北京的。但是如果拥堵的话，得至少得1个小时了。那我今天的那个活动呢，工作呢是在2点钟，现在已经是1点了。预计呢，导航上说是45分钟到，但是你看这个路况不知道能不能到。据说呢，这个平谷线22号线在2025年就要开通了，到时候呢会很方便燕郊这边进京的情况。如果这个检查站以后能够外移的话，它也是一个不错的未来。还好没有堵车，按时到达了会场。看看我的装备吧。今天的活动呢是一个商务交友的活动，在这里呢每个人花500块钱可以在这吃顿饭，跟大家互相认识，大概有100个人吧。在北京可能有好多这样的商务交友活动呢，因为各行各业的人嘛，他有不同的特长，他有不同的资源，他如果一起整合的话，也许能迸发出火花，能够一起赚钱。反正人总是要走出去的，你不可能每天在家就能发财，还是要多走出去跟大家去认识更多的朋友，看看有没有能够发财的机会。今天拍的这个地儿，好多电视剧在这儿拍过。无所畏惧，婚姻保卫战，北京青年，黄金头。哎，没想到这个咖啡厅还有小猫咪呢。嗨，你好呀，干啥？我没有吃的哟，去休息吧，拜拜，再见喽。我这场活动呢主要负责视频拍摄，大概的费用差不多在1200块钱左右。其实对我们这种单兵的摄影师来说，其实主要成本就是出勤成本和时间成本。这个器材成本的话，其实相对来说还比较低。基本上干个10几场、20几场的话，器材就回本了。有更好的时间，可以吗？在座的各位，来，叶老师。本月推上去3秒钟，我们抓一个玩手机以及说话的人。来，音乐怼人家。你24岁。24岁，他也是一个糖宝。但是他认很多的字，然后我们也会唱歌，他基本的生活自理没有问题。去康复中心的目的就是想帮他找个工作，但是现在还没有合适的可以他能胜任的工作。我们的宋宇跟大家说，
大家好，我叫宋宇，今年24了。家是哪里的？河北的。河北的。刚才说能吃虾吗？不能吃。不能吃，你加了没有？没加。不加了。不加了。停饭是不是？现在已经晚上9点多了，我现在还在车里呢，进行导数据。这是今天晚上拍的照片，先导给他们。因为我明天早上要用相机，所以先把这个素材导一下。在拍摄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了特别的事情，就是一桌子的残障的儿童，参加了这个宴会。正好呢，这个宴会中间呢有慈善的环节。这孩子呢，最小的可能5-6岁，最大的20多岁，有的是听觉障碍，有的是语言障碍，有的是唐氏，反正挺可怜的。看到他们就想到了我们自己的孩子。其实我们很多人在教育孩子的时候呢，就没有那么多的耐心，就是喜欢发脾气啊，或者是着急，对孩子要求又挺高。但是你看这些残障的孩子，你就发现其实我们的小孩很幸福，父母都在身边。像他们那种小孩，有的父母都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可能都不要那小孩了，但是我们的孩子还在自己的身边，健健康康的，智力啊，各方面听力啊都没问题。所以我们应该珍惜身边的美好的亲人，美好的事物。是这个社会太贪欲了，这个社会告诉我们你应该要更多，你应该要这个要那个。其实呢，我们身边最美好的，比方说亲人的健康，家庭的完整，还有朋友的关心等等，最寻常不过的。我们有份工作能挣钱，能养家糊口，对于我们来说已经是很大的幸运，很美好的事物了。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还是不够满足，我们还会追求更多。所以这个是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说其实每个人的看法不一样。有句话叫知足者常乐，也有一句话叫做我们应该有一种争胜的欲望，有一种努力奋进的欲望，不能满足自我，不能固步自封。你不能满足于住一个小房子，你不能满足于开一个便宜车，不能满足于自己的孩子上普通的高校。那到底谁对谁错呢？这个说不清楚，但是每个人心里都有一杆秤。当你那个秤相对平衡一点的时候，你会快乐很多。一旦你那个秤失衡了，心态失衡了，你就会徒增非常多的烦恼。大家就说是不是呢？